可能是肺癌的几种咳嗽，有的话一旦出现就是晚期。咳嗽谁都咳过，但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其实咳嗽的表现多种多样，有的像清嗓子一样咳嗽，有的是咳得很剧烈，有的喉咙咳出了破音有的则咳得像鸡叫一样，还有的咳嗽呢带于金属音。不同的咳嗽有不同的疾病有一些一听就是肺癌，比如说下面这几种一旦出现的话，要到医院去检查一下。第一呢是刺激性的带有金属音的干咳，刺激性呢是指吸入刺激性气味就会剧烈干咳，还咳不出什么东西来。金属音是因为肿瘤堵塞或者压迫气管导致的气管狭窄，气流通过的时候呢加速造成的。第二呢是持续性的痰血咳嗽，以前没有肺病突然出现持续性的咳嗽，痰中带血，这种情况下要当心，有时候是肺癌的表现。第三呢是剧烈而又持续的咳嗽感觉肺里边好像有什么东西，怎么咳都咳不出来。这种情况呢，常常是肿瘤长到气管里边，让人觉得有异物在气管内的表现。值得注意的是呢，肺癌的症状没有特异性甚至和感冒引起的咳嗽并没有什么特别的两样，有的感冒也会引起卡血的。但出现上述的咳嗽呢，肺癌的嫌疑就很大了，一定要到医院去检查一下，做个胸部 CT 就可以鉴别了。